对不对，怎么回来了呀？故事还没听完呢。这种感觉糟透了，就像买到假冒伪劣占星教程，或是晚餐吃到一半发现忘带钱包。Mana? Why do you keep buying weird stuff? And how do you keep losing your money? 好难受啊！他俩很受打击的样子。实不相瞒，我也不喜欢看被腰斩的书。谁会喜欢呢？各位，我们再进一次幻境吧。It's amazing how mature Xinyan is compared to even Mina, who's supposed to be this trained astrologist. 好主意，那我们现在就出发。The eye has changed. 啊？没反应，位置也没变。奇怪，刚才还能进的，现在就把我们拒之门外了。为什么？存心不让人看完这本书吗？太坏了吧！At least we know that she's a kind of pure novel reader. 是因为这本书已经读到最后了吧？离开幻境前，我们见到的这本书被翻到了最后一页。我觉得圣国的咏唱可能不止一本。好像什么俗套轻小说的销售套路一样，预知后事如何请购买下卷什么的。Something AI seems to be very good at. 可恶，我一定要看到结局。哦，是的，结局，大家都爱看书的结局呢。啊，谁在那边？哦，天哪，他看见我了，立正立正。你是？我是，渴望被问路的阿诺德。名字目的性太强了吧？阿诺德，我问你。是渴望被问路的阿诺德，不是阿诺德。渴望被问路的阿诺德，我问你。是的，女士。圣国的咏唱有后续吗？在哪里？哦，您可真是问对人了。圣国的咏唱是幽夜净土的圣典，共有三卷，其余两卷分别藏在王城的两处高地。如果你们想找第二卷，得去高塔顶楼。高塔？是那边那座吗？没错。那就是存放着圣典的塔楼，有条密道能让各位迅速抵达那里，只要你们在那边的山洞里仔细找找。好，谢谢你，阿诺德。是渴望被问路的阿诺德，不是阿诺德。美丽的女士，您没有其他话要问我了吗？有没有女朋友？每月收入情况什么的？没有，再见。别理那只野鸭了，前面山洞里有密道，能直达塔顶，我们走吧。女士，您当真对我不感兴趣？我可是看您如此美丽，才愿意告诉您幽夜净土的秘密。女士，This island already seems like it's got a lot of things here. We need to change out a few people for this island. So I think we're going to cut into this. 做些什么好呢？起风了。微光无胜火，弹起来吧！道光，意识永恒。Let's hope we see how much damage it did. Well, do that first.
These are the people. Pokemon actually gives you the special mushrooms that you can't find unless you're a monster. That's interesting. Those who are... Oh, maybe it's some help with the Klee banner. Because technically Klee is a mythic mushroom. Space as well, it's got some sort of contraption in the access. La la la! Da da da!生于世间，总有应当承担的职责与重负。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本应在此承担职责之人？今日风和日丽，真是适合休息的日子呀。哎呀，站岗站得太久，两爪如石头般失去知觉。那边休息的人，能帮我站一会儿岗吗？哎，好吧，看在你那么可怜的份上，我就大发慈悲站一会儿岗吧。
啊，你让我帮你站岗站了那么久，原来你跑这里休息来了。我今天本来也不是我站岗啊。不是你是谁啊？我来的时候就看到你在站岗了。我也是路过这里，被当时站岗的人拜托才站了那么一会儿嘛。然后那个本该站岗的家伙就跑到阳伞下休息去了。阳伞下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谁是本应在此承担职责之人？棒棒炸弹，留意脚下，拒收并蓄。飞比跑快吧？瞧那位女士的表情，我是不是说错话了？要怎么才能获得女士的芳心呢？飞比跑快吧？
squashed? Let's see. Can I get squashed? Can I die from elevator squashing? Nope. I got clipped in instead. My resin. Game on the outside of the dead, and you can go to this. Open. Don't work on it. Place is not exactly a short time. Only the chest here. So I'm assuming this is one of those challenges.站住！什么人？看你们的样子，不是幽夜净土臣民吧？说，来这里做什么？竟然有守卫！哎，你干什么？你如何证明自己是殿下的家臣？哼，问出如此狂妄的问题，正说明你们眼光浅薄。令我的子民自由，不囿于古老法则。是幽夜净土的口令，他们真的是殿下的臣子。天哪，我僭越了，各位请原谅我们。知错了还不快退下。Now by most acting. 是属下这就离开。他们走了。这就是圣国的咏唱第二卷。各位准备好了吗？出发。
I'm not ready yet. I want to see what's in that chest first. Alright, so I jump down from here. Where would it go exactly? It goes to the opposite side of the small beaches. The southern ship is on that side. And then I should have got a float to that island over there. Feeding by. This. 留意脚下 想要欺瞒他人的人，往往又会被他人所欺瞒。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才是最后得到珍宝之人。哎，埋好一点，可别被人发现了。埋太深咱也找不到啊。大哥，你说假的亮晶晶之物能骗着大家吗？我们把真的埋这儿，把赝品给卖了，根本就是天衣无缝。走，得快点把假的亮晶晶之物放到台子上。这里刨出了一个亮晶晶之物，不会是真的吧？怎么可能？嘿嘿，不过真像啊，说不定能用这个跟真的换一换。欢迎各位买家，今天我们要出售的是难得一见的珍品，大家可以来台子边先观赏一下，等下我们就要开始拍卖，价高者得。嗯，好想坐在大树上，手边有喝不完的苹果酒。嘿，好，换掉了。快走快走。你们干什么？哎，你手上那个亮晶晶的是什么？坏了，被发现了。算了算了，把东西扔了，人先走了再说。这个不是真的亮晶晶之物吗？差点就被小贼用假货替换了，真是好险。居然在光天化日之下做出这样的行径，真是可怕。快点把台子上的东西换下去。好嘞，商品重新回到台上了。但是这个换下来的东西怎么办呢？你就拿回去当玩具玩吧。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最后谁才是得到珍宝之人？
要不要感谢风神的眷顾呀？飞比跑快吧？然而，幽夜净土迎来连续如噩梦的阴霾，邪龙塔斯拉克潜入地下，越过海底，游走至王城之上。哎，有龙吗？我觉得只有天气变阴了。龙？会不会是种比喻？是吗？不认可他，反驳他幻想的一切，共同构筑成了他的宿敌，邪龙塔斯拉克。This is hard on the control room.臣民知其危险，向救世的主宰祈祷。无处遁逃。弹起来吧，微光无色。哟呼，拒收并蓄。Hey!
皇女殿下降临，大战不免祸及王城。收并蓄，在这儿哟。奥影看破，咻！棒棒炸弹，全都可以炸完。哒哒哒！哎，哦，咦！脚下，漆黑之护从奥兹，以你眼中所见的真实为本皇女铺路吧。小姐的意思是看不见的缺损便不存在？最终他以圣才的雷电击穿龙鳞，在龙血凝成的暴雨中讲演。他说道，微光无赦，在这儿哟。
弹起来吧！啦啦啦！呵呵。固若金汤。棒棒炸弹！嘿！咦！嘿！嘿！无处遁逃。Assuming there's something to leave that there. See, there's a flower that turns. Oh, hut! Well, it's just beautiful. There's a little sign. This is the people who change. Aha! Yah! Goo! La la la! Turn to the left!La la la! Oh! Hehe, 一起来玩吧。比留意脚下，别想逃开哦！无念，断绝，一拍，救命啊！有人吗？救救我！我才刚听到重要的地方，皇女到底说了什么呀？这个声音好耳熟，不会又是那位夜鸦骑士小哥吧？道光，意识永恒。
太好了，有人。哎，又是你们几位？这话应该我们说吧？怎么又是你？Completely getting a different side of Luna in this game. She isn't. To me, it didn't feel like she was acting like this. And we're suddenly getting to kind of new perspective. So I'm trying to fit in that empty space there. So there's this pillar here.Maybe I'm supposed to see this pillar here. I can think of this pillar here. I suppose you said connect something.在这儿哟。拒收并蓄。留意脚下。
震天撼地。让几位反复看见我狼狈的模样，实在抱歉。果然，以我现在的实力，要扮演合格的夜鸦骑士还太早了。扮演？啊，说来惭愧，我并非真正的骑士，而是最近刚找到新工作，预备在戏团中扮演骑士一角的新人演员。这种事有什么好骄傲的吗？不不，各位有所不知，在幽夜净土，戏剧是非常重要的文化，好的演出是对皇女殿下最大的报答。哦，就是说这是你们的本土文化了？正是，因此我很高兴自己能出演骑士。你们的皇女殿下为什么喜欢戏剧？皇女殿下曾说过，为本皇女献上庆典，到旷野中演出戏剧，向我叩拜，向我献上纯净之幻梦，以换取永夜荣光。我想一定是因为皇女殿下懂得真正的艺术，又能分辨人性最深处暗藏的喜怒哀乐吧。戏剧的灵魂在于感情的凝聚与升华，读懂戏剧的人都有一颗敏感又情绪丰富的美丽之心。原来是这样。感谢你的回答，骑士先生。啊，哦，您竟然愿意称我为骑士，那么带着这份荣光，我将奔赴我的战场了。各位，有缘再会。别再会了，下次注意安全。哦，对，请记住开门的口令，听我命令，振翅起航。Pretty sure I've missed some chests and I need to look and make a run. Can I do that now? 听我命令，振翅起航。I love how much fun I was having with this world. 出现了，书本。尊贵的父皇与母后，跪安。今天理应是幽夜净土的庆典之日，我希望二位能包容。小艾米，你呀，都这个岁数了，还老说那种话。你是大孩子了，别再相信这些童话书里的东西了。可是……啊，对了，妈妈给你买了一套新书，教弹琴的，好好学好吗？把时间花在更有意义的东西上面。妈妈，我知道了。Part of the process of growing up, I'm afraid. It's painful as it might. 又回来了。刚才我们似乎不小心窥见了邪龙的真面目。哎，这种事我可太有体会了，总有人觉得我们的爱好是浪费时间。啊，你我是渴望被问路的阿诺德。我的意思是，你怎么又来了？哦，我猜你们应该会找圣国的咏唱第三卷。还真是让你猜对了。亲爱的女士，您不必为我做任何事，您的美丽就是对我最大的褒奖，我将在此献上您所追寻的答案。盛典第三卷位于王城顶楼。有什么安保措施吗？当然了，先生，您在说什么傻话，任何国家都不会将最重要的书暴露在荒野上。也就是说，那边依然会有夜鸦护卫。看守盛典是臣民无上的荣耀，但没关系，相信这位女士只是想阅读圣典而已。
您的面容如此迷人且富有智慧，您的同伴也像是英雄，如果是诸位，应该能读懂我们圣典中的故事。殿下的事迹经大书记官奥兹大人转述，成为了幽夜净土的珍宝，每一次我读这本书都盼望殿下能感到幸福。啊，我该怎么表现自己呢？女士，您愿意跟我一起喝杯咖啡吗？要是不喜欢咖啡，红茶、奶茶、热可可都没问题。不愿意也没关系，您可以自己喝一杯，我远远地陪伴着您就行。您若能幸福，我也会感到快乐。在这儿哟。飞比跑快吧。无处遁逃，安如磐石。弹起来吧！哼！哼哼！啦啦啦！亮闪闪的，好开心。一起来玩吧。Asking me to throw my precious ore in there.
gave you the water. What's wrong with you? Oh, at least I found the conch. I believe I need two more conches. Finish this, which is almost there. Photographs one more. Yeah, I'm gonna finish this now. The last one is on top of the mountain somewhere. I'll be in her domain. Start with the book. I don't know why, it just showed me the crunch. There's a temple. You? A lot of stamina. I'm play. Who's the thief here, I guess. Don't she go to a shoe lao yi jie he? Kajong jiu bu neng xie dai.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那个怠惰之人。我发现了，我们中有人一直在摸鱼。确实，工作进度堪忧啊。你们有谁去过海边摸鱼吗？这么一说，我确实看到有个红围巾的乌鸦去过海边。你什么意思啊？红围巾的乌鸦救我们俩？你是说我摸鱼了？我可没那么说。哎，别激动，我们这不是在讨论吗？我向公主起誓，摸鱼的绝不是我。那究竟是谁呢？哼，要我说，他根本谁都没看见，就想嫁祸给我。我可从来都不会说谎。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谁是那个怠惰之人？纵使工作需要劳逸结合，可终究不能懈怠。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那个怠惰之人。我发现了，我们中有人一直在摸鱼。确实，工作进度堪忧啊。你们有谁去过海边摸鱼吗？这么一说，我确实看到有个红围巾的乌鸦去过海边。你什么意思啊？红围巾的乌鸦救我们俩？你是说我摸鱼了？我可没那么说。哎，别激动，我们这不是在讨论吗？我向公主起誓，摸鱼的绝不是我。那究竟是谁呢？哼，要我说，他根本谁都没看见，就想嫁祸给我。我可从来都不会说谎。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谁是那个怠惰之人？Must have not read that properly. Either way. 纵使工作需要劳逸结合，可终究不能懈怠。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那个怠惰之人？我发现了，我们中有人一直在摸鱼。确实，工作进度堪忧啊。你们有谁去过海边摸鱼吗？飞比跑快吧。纵使工作需要劳逸结合，可终究不能懈怠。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那个怠惰之人。我发现了，我们中有人一直在摸鱼。确实，工作进度堪忧啊。
你们有谁去过海边摸鱼吗？这么一说，我确实看到有个红围巾的乌鸦去过海边。你什么意思啊？红围巾的乌鸦救我们俩，你是说我摸鱼了？我可没那么说。哎，别激动，我们这不是在讨论吗？我向公主起誓，摸鱼的绝不是我。那究竟是谁呢？哼，要我说，他根本谁都没看见，就想嫁祸给我。我可从来都不会说谎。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谁是那个怠惰之人？收下吧，与我无用。巨兽动起，微光无色，弹起来吧。即使是食腐的乌鸦，有时也会受到诱惑，贪食不属自己之物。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被贪食之欲支配之人？哎呀，搞砸了！你们搞砸了！那可是给公主准备的小蛋糕。哎，监守自盗啊！终点，长官。我确实喜欢吃甜品，要怀疑我也没办法。长官，我向来都是光明正大抢，从不去偷。要是我去偷吃，我只吃奶油，不吃蛋糕。我昨天没值过班，没去偷小蛋糕啊。长官，你是知道的，如果是我，被吃的应该是放蛋糕的柜子。
好啊，你们一个个的，我怎么就养了你们这群人才啊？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谁是被贪食之欲支配之人？即使是食腐的乌鸦，有时也会受到诱惑，贪食不属自己之物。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被贪食之欲支配之人？哎呀，搞砸了！你们搞砸了！那可是给公主准备的小蛋糕。哎，监守自盗啊！如果长官，我确实喜欢吃甜品，要怀疑我也没办法。长官，我向来都是光明正大抢，从不去偷。要是我去偷吃，我只吃奶油，不吃蛋糕。我昨天没值过班，没去偷小蛋糕啊。长官，你是知道的，如果是我，被吃的应该是放蛋糕的柜子。好啊，你们一个个的，我怎么就养了你们这群人才呀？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谁是被贪食之欲支配之人？即使是食腐的乌鸦，有时也会受到诱惑，贪食不属自己之物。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被贪食之欲支配之人？哎呀，搞砸了！你们搞砸了！那可是给公主准备的小蛋糕。哎，监守自盗啊！长官，我确实喜欢吃甜品，要怀疑我也没办法。长官，我向来都是光明正大抢，从不去偷。要是我去偷吃，我只吃奶油，不吃蛋糕。我昨天没值过班，没去偷小蛋糕啊。长官，你是知道的，如果是我，被吃的应该是放蛋糕的柜子。好啊，你们一个个的，我怎么就养了你们这群人才呀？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谁是被贪食之欲支配之人？收获不少，可以拿去换几瓶好酒了。The detail that was taken into consideration is brought in the floor. It doesn't have like a magnet to stick to a character and turn it, so it can't be green. And it's turning the arm up to him. Exactly.留意脚下，哟呼，微光无色。
是来这里做点什么？嘿。Quite fun. We'll add more characters. 站住！又是你们！干什么？我们可是皇女殿下的家臣。不不，胡言乱语！皇女殿下可不认得你们这种小人物。啊？你能为自己说的话负责吗？我再说一次，皇女殿下可不认得你们这种。汝刚才说谁是小人物？皇女殿下和奥兹大人。对幽夜净土的诸位臣子说出这种话，守卫先生们未免太冒犯了些。哼，本皇女精心挑选的臣子岂容汝等看清？还不速速退下。可是。没有可是。是是。菲希尔、奥兹，你们归队了。嗯哼，汝暂且这样认为吧。小姐的意思是，我们花了不少时间才找到这里，虽说不愿面对这处幻境，但也不能抛下各位。莫娜说对了呢，不愿面对。有种日记本被人偷看的感觉，对吧？肤浅，本皇女若真是轻易就能动摇之人，世上可不会有如此壮丽的幽夜净土。小姐的意思是，这里还有别的麻烦。麻烦？你们遇到什么事了吗？嗯，这件事稍后再议，先办正事。动起来，动起来，书就在眼前，可不能傻站着。That's all I'm finding. This called ship and piercing.好了，扎哈尔，这个岛上的信号测试已经做完了，希望机器能够顺利启动吧。好，好，我们快点到下一座岛上去吧，快些完成任务，我想早点回到营地休息。There's another section of that course that I can't reach yet. We should be able to open the domain as well. But can I just go over to it now? Open it. Yes, I can. Let's go over. But there's entry actually here, there's no story. I think I should probably finish this before I start. I have any issues. I don't have to res life. Then I guess I'll do this. I'll just do this quickly.
finish this, and then go up the Mona's quest later on. I'll probably do it tomorrow. I love the music in this game. Huh, 壮丽又脆弱，庞大又胆怯，令我赞叹，也让我作呕。小姐的意思是，从没见过这么夸张的幻境，即使是她本人，也叹为观止。Finally, some commentary from the official.有个城堡，但不完整。菲西尔，这是你的东西吗？待本皇女思量片刻。不必想了，小姐，这正是您从前因悲伤过度不慎手滑打碎的城堡玩具。奥兹，不要说出来。本皇女刚刚想起，有关我之皇城，可是缺失了两部分，所以是要找两个碎片，对吧？在龙血凝成的暴雨中讲演，他说道，令我的子民自由，不囿于古老法则。多么富有智慧与博爱的词句，果真是小姐手笔。哼，可这片王国看起来绝非如此，背后掩藏着的阴影令人在意。皇女殿下又咏唱起来，音节连通，即为幽夜净土之圣歌。嘿，暴影看破，安如盆。好好火吧，嘿咻，棒棒炸弹。留意脚下，嘿，微光无色。怎么？在这儿哟，起风了。留意脚下。
暴影看破。固若金汤，弹起来吧，爆爆炸弹。飞比跑快吧。捡起石头，打出城堡与乡镇，铺上山岭和海洋。我等金碧辉煌的王国是狭小又禁忌的乐土。聚收并蓄，无处遁逃，弹起来吧，爆爆炸弹，啦啦啦，哒哒哒，惊涛在这儿哟。弹起来吧，一起来玩吧。聚收并蓄，暴影看破，若惊，在这儿哟，无处遁逃。
固若金汤，天理长驱。别想逃开哦，微光无赦。在这儿哟。抱影看破，一起来玩吧。飞比跑快吧。巨兽并手，在这儿哟，弹起来吧！哎呀，啦啦啦！臣民朝拜他，他回答：“为本皇女献上庆典，到旷野中演出戏剧。”向我叩拜，向我献上纯净之幻梦，以换取永夜荣光。听起来是个好结局呢。却如白鹭与泡影，虚无。Let's go. Peeking into officials' diary. 救命啊！ Again, Leon? What are you doing here, Leon?
me by chance a person who is my official. 我就知道他会出现在这里的。啊，请别这么说。即使不成熟如我，也能感觉到这绝对是最后一次了。Strange. I believe there's only three of these things. Is it a part of it or just the bird flying part of it?小哥，你这个样子以后怎么出门啊？旅行需要耐力、勇气和危机意识。你有了耐力和勇气之后，还请注意增强危机意识。各位的话我会牢牢记在心中，但这一次我们真的该告别了。你或许还没有察觉，但我知道天气变得晴朗，海面平静又美丽。为了这一天我们等待许久，各位一定为我这样冒失的人都能当上演员感到奇怪，但请相信我，这不是偶然。每一只夜鸭都在寻找工作，工作等同于我们的命运，我们生来便要找到自己命中注定该扮演的角色。啊，各位或许还没听说，《圣国的咏唱》是一本预言书。预言书？可它不是你们的盛典吗？是的，数百年前幽夜净土被不祥之气覆盖，我们的主人却像失去了治国的兴趣一般未采取任何行动。随后有一天，大书记官奥兹出现在我们之中，他带来盛典与一则振奋人心的预言。那预言正如书中所写，昭示着幽夜净土真正的幸福。为此
我们坚信满天阴霾必会散去，我们衷心期待旧世的主宰者皇女殿下，她一定会想起这里本是怎样的乐土，为了她，我们要仿照预言献上戏剧，所以我站出来扮演勇士，我愿走过千难万险，踏过刀山火海，去向她献上我的真心。哼，您是皇女殿下？对哦，刚才救援的时候他不知为什么躲在后面。我之臣民，汝的意志足以斫断邪龙的手足，现在我会收下汝的祝福。我倍感荣幸。汝做得很好，骑士的美德汝也已然具备，去吧，就位，等待演出开幕。赞美您对皇女殿下的虔诚之心，覆盖幽夜净土全境的阴霾，将由皇女殿下率领我等护从击溃。感谢殿下，也感谢各位英雄，那么我就先告辞了。对了，如果各位需要，请务必记得前方大门的口令是永夜的序曲。我都糊涂了，你们刚才在演哪出？难道在场诸卿就没有一人能听懂我这真言吗？愚笨。小姐的意思是各位很笨。这种话就不用翻译了，你说谁？皇女殿下先前说的正事就是这个吧。速战速决，走。哎，等等，怎么了？究竟怎么了？飞比跑快吧。永夜的序曲。书在那里，去把它合上吧。但愿这次不要被传到什么奇怪的地方。图书馆，我们在图书馆里。哼，我苦苦搜寻的宿敌，无为又懦弱的所谓皇女，就是你吗？I knew we were going to see her in this new costume. 可笑，你又为什么觉得自己能够战胜我呢？要知道，你先前表现出的恐惧和犹豫，我可是看得一清二楚。怎么还有一个你啊？是影子吗？ I like how that one's wearing an opal and she's just wearing her usual purple. 影子？对，我们之间确实如此。你是来向我投降的吗？小艾米，你 I wonder if she just called official Amy from now on. 那边那位夜鸦，你是奥兹？很好，我也等待了许久。听说有位名叫奥兹的大书记官把圣国的咏唱带入幽夜净土，想必就是你吧。 Alright, let's continue and finish this now.诚惶诚恐，小姐。啊，你怎么叫她小姐？如各位所见，
那边的也是小姐，既是小姐，就是我奥兹的主人，不是吗？嗯，不无道理。不妨告诉各位，幽夜净土是有来无回的地方，你们来到这里就要被我征服，成为我的奴隶。至于奥兹，虽然你带来令我不快的预言之书，还令愚蠢的臣民们疯狂朝拜那言之无物的东西，但你可是奥兹啊，那不如到我身边来，毕竟菲谢尔就是要与奥兹搭档的呢。感谢小姐的赏识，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奥兹，你去哪里？他居然去对面了。菲谢尔，这就是你养的好乌鸦。现在不是数落我的时候吧？奥兹，你被蛊惑了吗？为什么相信他说的话？幽夜净土不该是自由与戏剧的圣土吗？大错特错，幽夜净土才不是那种儿童游乐园一样的地方。听好了，它是为无法面对现实之人准备的坟墓，你会葬身此地，我则带着我们幻想出来的奥兹永居王城。坟墓，你应该最清楚才是，为什么幽夜净土下着雨，为什么这片乐土上没有真正的歌声，是因为你，就是你。太可笑了，你才是罪魁祸首吧，小艾米。幻想出如此庞大的国度却不能承受，对自身创造的事物感到动摇，就算再怎么逃避也无法改变你自己，是因为你无法真正抵达这里，我才降临于此代行职责。幽夜净土现今是我的东西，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我小艾米，你是一个软弱的傻瓜，不配拥有这个世界，滚出去吧。喂，说够了没有？自己骂自己还能骂得这么精彩，看来这件事困扰你很久了呢。莫娜，你这是什么表情？我哼，你该不会要认输吧？我不想承认，可是他说的也许没错。不，请别这么想。皇女殿下，还记得我们为何来到这里吗？晚宴。我是来自道七的剑客，负责守护你的安全。至于这几位，也都应你呼唤而来。太忙了。有自己的坟墓，听起来也挺酷的。但很可惜，幽夜净土不是坟墓。星燕，哦，交到朋友了呢。但你以为这样就能赢过我？我可是你的恐惧与黑暗，是你这么多年来始终无法逃避的噩梦。在我面前，你一无是处。不对，我不能，我还不能输。我才是赢家，给我等着，你会后悔的。Yeah, was doing their crossed arm pose or power pose. I'm just floating there with a smile. Oh, an entire trial team. Yeah. 命运到。热情还不够。Oh, I don't have Oz. Oh, I said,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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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稳住心神，就能获得胜利。
精神，不要输给别人，更不要输给自己。你一点都不懦弱。命运倒映水中，好像又灵验了，结果是我认识的那个菲谢尔大获全胜。不可能，你竟然能通过那个噩梦般的图书馆。给我退下，现在你还觉得我会输吗？而且你就是你垃圾鬼在抓我们孩子，你看不起我，觉得我懦弱渺小。我是有过那样的日子，因为我是一个不能面对现实，成天做白日梦还不堪一击的人。可现在我明白了，在看到这片幻境的一瞬间，我就想明白了。看到外面那么惊人的幻象了吗？无比庞大，无比美丽，这就是我的想象力，我力量的根源。你似乎很自大，黑暗的东西总是很狂妄，但不应该是这样的。你根本不是一个完整的皇女，只是钻在我影子里沾沾自喜的灰尘。你才是失败者，那个拖我后腿的人。懦弱，所以浑身尖刺；胆小，所以靠自暴自弃来伪装。这样的你，比我更弱小。还给我！什么？把属于我的东西还给我！游野净土、王城、子民，还有最重要的，我的伙伴奥兹。哎呀！小姐竟然能说出如此流利又极富气魄的话语，您当真成长为皇女了呢？还敢说话，你这个叛徒！不，小姐，我之所以在这里，是为了向各位证明一件事。众所周知，奥兹会跟随断罪之皇女菲谢尔，二位既然都是菲谢尔，我出现在谁的身边都不要紧才对。可是您看，当我站在这一边的时候，您也没有失去自己的身份，不是吗？原来如此，高明的劝诫。我的身份？您认为菲谢尔究竟是什么？啊！这是我给小姐您的问题。菲谢尔是？是生活的失败者，一个心怀恐惧的胆小鬼。无法面对幻想之外缺乏谎言的自己。不，您说的不对。菲谢尔是我？哦，反应很快啊，就这么简单？这才对，小姐，菲谢尔或许是断罪之皇女，却不总是，或许勇敢高傲，却也胆小懦弱。菲谢尔是您自己，既高贵又平凡，是水平一流可总也交不到太多朋友的冒险家，是不可思议之国的皇女殿下。菲谢尔既胆小又强大，惧怕他人的闲言碎语，也渴望得到他人的崇敬。更重要的是，菲谢尔是一个常在心中自我批判，被自己打败无数次，
又无数次站起的进取者。小姐，除了您，没有人当得起菲西尔这个名字。它是复杂而单纯的符号，指向梦想与自由之美。无论是否受人追随，小艾咪就是菲西尔。菲西尔是您在心中无意识写下那句箴言的贤明之人。令我的子民自由，不囿于古老法则。感谢您创造幽夜净土，为我等搭建家园，又于潜意识中写下圣国的咏唱，使我等永远坚信光明将到来。现在殿下，请接受您的黑暗，恢复成原本的姿态吧。That was a nice touch. 哇，穿礼服的那个消失了。喂，等等，又冒出来了。看来影子回到了他本来的位置，也就是菲西尔心里。哦，来了吗，诸位？啊，这种感觉是……啊，我之臣民们，听见了吗？本皇女的召唤。听到了。一恢复精神就吵吵嚷嚷的，受不了。奥兹所言甚是，今日正是本皇女取回真心，再度君临幽夜净土的伟大时刻。现在我宣布，欢迎来到幽夜净土。耶，太好了，太好了。一个暴风雨的夜晚，少女从图书馆中找到了前往未来的路。她对自己说，要创造自己的梦想之国，捡起石头搭出城堡与乡镇，铺上山岭和海洋，并告诉所有同样抱有梦想的灵魂，请为一切不真实之物感到骄傲，因为我们高于这个世界。因为等金碧辉煌的王国是狭小又禁忌的乐土。真是令人高兴的日子，我找回自己，成为了真正的皇女。幽夜净土真的降临了。尽管如此，我也明白，隐藏在我心中的负面情感并不会就此消失。没关系，我会带着这些弱点继续战斗，因为我已经明白，我所拥有的东西独一无二，如此美妙。菲西尔，听说外面剧场已经搭起来了，你不去看看吗？派蒙奇，注意言辞。哦哦，好吧，皇女殿下，您不愿赏光外出看看吗？身为臣子，竟敢嘲笑光彩荣耀伟大的皇女。尽情狂欢吧，今天可是幽夜净土的大日子。啊，小姐的意思是诚心邀请诸位奉上最大的热忱，尽情庆贺着至夜圣土降临于世的。好啦好啦，别再翻回菲西尔语了。假如是这样的国度，当地的戏剧表演一定很好看吧。至于我关注的谜题，应该也快有答案了。对了，好像还有件事没做。皇女殿下，奥兹，我们失陪一会儿。好的，二位一会儿见。再试试看能不能联系上温迪。
是卖唱的吗？嗯，我们确实素不相识。This is Nahida's voice, isn't it? 我知道你想联络海岛之外的人，但现在还不行哦，所以我截断了你的通讯。咦？比起询问，你不想自己找出答案吗？不可思议的幻境，它代表深梦，正是人心最本质的映射。Unless it's 去看吧，亲眼看清这一切，待故事落幕，再告诉我你的感受。喂，刚才那是谁啊？好奇怪，为什么这个人能截断我们跟温迪的联络？他又为什么要问你的感受呢？不行，我想不明白，有点害怕，但我会保护你的，不论发生什么事，我都陪着你。Next, which is fine, and there seems to be a puzzle piece to do something. 人心总是会随立场变化，不过，或许有时见风使舵也是一种智慧。探寻秘密的人，我想知道，谁是真正上当受骗之人？怎么样，用来交换的货带来了吗？我带来了。我要的东西呢？来，拿上来，给这位爷长长眼。啊，我数数，一、二、三，确实是十个亮晶晶之物，没错。其实都是假的，要小心。这亮晶晶之物怎么看上去没有那么亮啊？你不会拿了亮晶晶之物不给货吧？这可不合道上规矩啊。哼，货，我早就知道你不会这么老实，根本没带货来。不，货我今天带来了，现在就在我的手上。你什么意思啊？哦，好啊，原来你是他们的人。哼，抱歉了，为了把货带过来，我可是煞费苦心。快把货拿好。快，老大，把货拿好。什么？原来你们两个不是他们的人。跟我斗，你还是嫩了点啊！把你引了出来，不枉我引了这么一出。探寻秘密的人，你找到了吗？谁是真正上当受骗之人？不过须臾之梦。This actually leads to a higher castle, so I'm not too sure this is the same place. It's a mission up here as well. 欢迎，欢迎，欢迎！您就是大名鼎鼎的旅行者，还有最好的伙伴派蒙阁下。哇，你怎么知道我们的名字？岛上的贵客我当然知道，因为我。你？我就是大名鼎鼎的木叶剧团团长。虽然你说自己大名鼎鼎，可是我们没听说过你啊。没关系，现在两位已经听说了，
经过紧锣密鼓的筹备，我们的舞台剧《王女执剑记》就要首演了。演出一共五幕，每幕分为上下两场。贵宾们来的正是时候，马上序幕就要开演，请您就座。后台还有些事情需要处理，且容我先行告退。木叶剧团倾力打造的舞台剧马上开幕，请您欣赏。把别发送给现在的公司才是呢。I need to go to my normal island because I need to do an. Yep, I knew it. My resin is completely full. Should have done this first, but I wanted to finish some other stuff. Anyway, I don't think anyone wants to watch me do the whole resin thing, so I'll stop the recording here. If you're watching this video, thank you for watching. If you do like these kind of videos, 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Thank you for joining me. Bye.